朋友，以前我是白天鹅乐队里面的一个成员，以前的我像玉树临风，想不到现在变得老态龙钟。哎，我以前每天都脚硬硬，现在呢就脚真真。以前我每晚上去抠雷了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呢每晚上在家里抄训雷。以前我是千里眼哦，现在变老花眼。哎，我以前心头高，现在呢什么都高，血压高，胆固醇高。我以前像谢霆锋你讲了，现在整个人像那个吴峰。哎，人老了，行路都打倒褪啊，小便都打冷震，坐低就會眼瞓，見床就想瞓。哎呀，藝術客家佬講啊，以前黃油沙過計，見啦黃油看啦30排。以前的酒吧，雜我在講嚟靚，見那些酒吧，呀，藝術雜就是都冇命啊！算了吧，往事只能回味，知道嗎？丟丟丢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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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客家佬講即丟200就咁樣，算啦。